接下来，方子老师要介绍重复组合。重复组合很简单的想法是说，如果有 n 种东西，它每种不一样啊，每种都最少有 k 个，那总共选出 k 个来，那这样有几种选法？好，那这个 n 种选出 k 个来，我们把它给它一个名称叫做 HNK。好，那你不记得名称也没关系，就是有 n 种东西选出总共 k 个来。好，那这个方法数要多少呢？好，我们举一个例子好了，比如说4种颜色的球，那随便选5个。好，那这意思就是说，这有4种，比如说 A、B、C， 租这4种。那第一种可能有 X 个，第二种可能 Y 个，第三种 Z 个，第4种 U 个。那全部加起来要选5个。好，全部加起来要选5个。然后你这个 x y z u 呢是正整数或者0，我可能通通选 A 的颜色的色球，其他不选没关系，其他都是0也没关系。可能 A 都没有，选其他也可以。好，就是说你的 x y z u 呢，它是正整数或者0，那这个我们有一个名称叫做非负整数解，非负整数解。所以它究竟有多少种方法？就跟刚才一样，这个叫做4种颜色 H4， 加起来要5颗，好，所以就是 H45。那 H45其实就跟4个未知数加起来等于5的非负整数解，它个数是相同。看它有几个等整数解，这个就等于那么多，因为这个理解出来就是一个非负整数解。好，所以这个其实跟这个一样，就是说它有 n 种，第一种 x1 个，第二种 x2 个，有 n 种 xn 个，加起来要等于 k。那 xi 这个都是正整数或者0，或者0，或者0。好，那这个就是非负整数解了，非负整数解。意思是一样的，这件事情就是跟这个一样。好，所以它有几个解，就是 HNK。HNK 到底等于多少？好，我们来看一下这个题目怎么解。好，注意看，有5个加起来总共5了但是是4个未知数相加。你看这里1个、2个、3个、4个、5个，然后我就把它分成4个加法，把它分成5段，4个加法会有5个空间。那第一个空间就是第一个未知数 x。那在这样的排列之下 ，x 就是1 ，y 也是1 ，z 也是1 ，u 呢是2。多一个，抱歉，4个未知数应该3个加法，我讲错了，抱歉，3个加法就好。4个未知数有3个加法那把它排列一下，第一个加法的前面就是 x， 第二个跟第3个的加法就是 y， 再来就是 z， 再来就是 u。好，这3个就把它分成，所以当 x、y、z 都等于1 ，u 等于2是它的一个解。当然也可以，我再用另外一个解，比如说我的解是长这样。好，那这是什么意思呢？好，这个是 x 就是2个 ，y 呢没有 ，y 等于0。好 ，z 呢也是2个 ，u 呢是1个。好，所以你也可以有0好，那比如说我再说一个比如说我希望这个解里面有一个叫做1004。如果我要表示1004，那这个要怎么画？用2个加，3个加，好上去。1那就是第一个有1再来是0，那所以这2个之间要没有再来又是0，又要没有。好再来是4，所以这里后面要有4个。1004，是不是就这样？好，那讲了那么多，意思是什么？意思就是说，我有一个这个的解，就有一个这个排列，有一个这个的排列，就有一个这个的解，所以这个的排列方式的方法数就跟这个非负整数解的个数一样多。那既然一样多，我就用这个把这个算一算，就得到这个答案。
好，那究竟是谁在排列？就是有5个圆圈加3个加号在排列。哦，所以这一题的答案有几个？那就是看5个圆圈加3个加号排列总共有多少。那这件事情就是以前教过的同步排列嘛。同步排列告诉我们说，哎，这总共如果8个都不一样的话，应该是有8阶层。可是现在有5个一样要除以5阶，有3个一样除以3阶嘛，是这样。但是我们有学过，在组合的时候，如果说只有2项，这2个相加起来等于上面这个就可以写成 C 多少？C85或者 C83都可以，好 C85是吧？好，所以这个的答案 H45，它的答案是 C85。那 C85当然你会算啊，这就是8乘7乘6乘5阶，然后5阶8减5是3阶，然后我们5阶可以约掉。然后3阶就是3乘2乘1，321就是6，6跟6可以再约掉，7、8、56，所以这个就是有56个，哦，有56种，哦，有56种，好，那它的方法数就是这个，好，这个，然后它这个会等于它，然后这个算出来就是，这算出来就是56，哦，这是56，好，那我们就要想说，哎，老师，你这个是56，这个有没有一个规律性啊？哦，就说当你这个是 n 啊，这是 k 的时候，我可不可以写成c 呀？如果可以的话，那我这个上面的答案就出来，以下这个答案也做出来，后面就开朗了。我只要化成非负整数解，就通通可以算。好，那我们就来研究一下，说，你这个8跟5是怎么出来？那8跟5其实是从这里来，这里会有一个8，这里有一个5，这里有3，那这个怎么来的？好，我们来看看这5个。其实就是看你加起来等于 k， 这个 k 等于多少，它就有多少。现在5个就有5个圆圈，好，5个圆圈。那这3个加号怎么来？3个加号就是这里有4个变数，4个未知数，哦，4种。那我们就有4个变数。那4个变数的话，要几个加号才可以隔成4个？3个就减，好，所以这里圆圈就是这个5个圆圈。加号就是这个4种，好，刚才这个5个圆圈，这4种减1，好 ，n 减1，好 ，n 减1，那这个就是 k， 好，如果这是 n 的话，是4减1，有这么多个加号，那等于 k 的话，那 k 就是有几个圆圈，好，所以等于5有5个圆圈，有4个微变数，就有4减1就有3个加号，那去做排列，的话，就5跟3，那合起来当然是8，好，所以这个就会得到是，看这里，这个会有，好，写到这里好了，那就会有4减1个阶层，好，跟5个圆圈阶层，然后加起来这2个加起来就是4加5减1，好，这么多阶层。那这个阶层就可以变成 c， 啊，8加5减1，然后5啦，好，或者4减1都可以，好，这个4加5减1是8加5，4加5减1，好，就可以写成这样。那我们现在要回到这个来，这个会变成什么？擦掉一下。现在。这个加起来等于 k， 请问会有几个圆圈？这加起来等于5，所以有5个圆圈。这加起来等于 k 有几个圆圈 ？k 个圆圈，好，这里有 k 个圆圈，一个圆圈。那这里 x1 加到 xn， 请问有几个加号要把它们分开 ？n 减1个加号。好，这里有 k 个，这里有 n 减1个，那它的排列数就会是。底下应该是有 k 个一样除以 k 阶，还有 n 减1个一样除以 n 减1阶。上面呢，就这2个加起来啊，就是 k 加上 n 减1，或者 n 加 k 减1，这么多阶层。那我们说这么多阶层可以写成什么呢？可以写成 c 的 n 加 k 减1的 k， 可以吗？好，所以这个。看黑板一下，这个就是上面就是这2个相加减1 ，n 加 k 减1，底下就照抄。
对吗？哦，所以这个 C N K 它的就相当于 C 的H 啦 ，H N K 就相当于 C 的，这两个相加减 N 加 K 减1，然后底下照抄 K 这么多种选法，这样。